切腹在基金会从1997年开始，在彰化县已经建置了3间的纯失智的日间照顾中心。我们积极的在建置24小时的团体家屋。我们非常感谢年轻主播侯佩岑成为我们的募款的天使，谢谢默默的网络的购物台参与了这个以失智同行凝聚爱的力量的百元捐的活动，从6月1日开始，为期1个月，呼吁大家以失智跟家属同行，我们发挥爱的力量，陪着我们失智症的长辈，有尊严的走完他们人生的一里路。